路虎、捷豹，你喜欢哪个？不管你喜欢哪个，都会遇到同样的问题。今天我们过来这两台车遇到同样的问题，就是水不漏水。在我们日常维修当中，不管是路虎还是捷豹，只要到了10万公里以上，这个水本的返修率是相当高的。也有可能是设计原因，也可能是其他原因。毕竟他们来自是同一个地方。如果你也开始这两款车，遇到防冻液泄漏或者发动机有异响，也可以优先考虑水本。